你别担心，我叫李未来是想提醒。方才那些话，我也听见了。外人都说我不是一个好母亲，你一定也怨恨我吧？但最近发生的这些事情，让我能理解您当时的情况。我听闻我母亲当年险些自缢，也是因为我。不是因为你。你只是个孩子，能有什么错？都是我的问题。我该同你道歉。也不是母亲的错，你也不必再为过去自责。如今你长大了。我知道你是有抱负的，先前跟你说不愿让你承担风险，带了小十一都是违心的。其实自从生了小十一，我才明白怎么做母亲，把对你的愧疚都加倍放在了他的身上。我很后悔没有能陪伴你长大。其实母亲也不必后悔，现在弥补也来得及。